决定拍一些日常工作的片子了，因为我觉得，现在必须要多走一些宣传啊什么的。是老周，然后今天来清洗圆山的洗衣机，就快过年了啊，快过年了，最近生意比较忙，每天都在洗。然后这几天觉得蛮好玩的，我好像跟圆山蛮有缘的，一直跑来圆山洗。今天清洗这台 LG Immert， 它的型号 WTY148RG， 运转测试正常。这 LG 的旁边左右2颗螺丝，然后后面2颗螺丝把它拆开。LG 里面的螺丝全烂掉了。LG 的螺丝全烂了，LG 都这样子了，没办法了。8颗螺丝全烂的 LG， 我原本想要给它处理的，但是他们看我弄得好累了，客人看我弄得好累了，跟我说不要洗了，我也觉得好累了。然后搞他那个8颗螺丝，我觉得要半小时了，就慢慢把它弄掉了，太累了。去接下一单。那顺便帮客人，还是一样拿那个喷枪把它喷一喷啊，把脏东西给它喷掉了。然后大概就这样子吧。这一台这次没拍到，没关系吧，每天都有工作，拍下一台。